注意哦，先沉进去。你乍看之下是两大项，对，这两大项，那你怎么因式分解呢？那原则上，你看这两大项有没有公因式可以提？一定有啊。你这样观察没有，所以你必须要干嘛？你只能全部展开。换句话说，我们的概念就是砍掉重练。对，砍掉全部展开。所以同学 A 先分配率进去，然后 C 要分配率进去，所以就是 AB 平加 AC 平，然后呢 A 平方 C，B 平方 C。好，你全部展开之后分四项，这四项呢，你要重新再合并谁跟谁一组，你要去思考。那这时候我发现到，你可能他要配谁，可能配他，或他配他，不知道。你一要配3或一配4，你去试。你要去测试。我们发现到1配4好了，为什么？我们分成有 B 的一组，没有 B 的另外一组。大家都有 B， 把 B 平方提出来，就是 A 加 C， 懂吗？这是我们的一个分类的依据，分组的依据啊。这两个没有 B， 另外一组把大家都有的提出来，把 AC 提出吗？完成了，你分了两大组，大家又有 A 加 C， 来口诀，把大家都有提出来，乘上剩下的来剩 B 平方，剩 AC， 你看完成了，答案就这样。哇哦，谢谢，谢谢，帅哥。